要来参与伫今仔日，咱对上帝的敬爱，愿咱平凡心，上帝的神甲你三甲同在。今仔日咱有要修圣餐，咱来吟一首圣餐新的歌，363首，363首。3甲8饼，咱同心来跪落。虽然咱的骹无跪落，但是咱的心是伫遮用谦卑来领受。来，3甲8饼，咱同心来跪落。3甲8饼，咱同心。来跪落，当我虔诚跪落，清早的明日头，哦，主求你怜悯我，搁转去头前来，3甲8饼，咱同心来。心来跪落，当我虔诚跪落，你2000早光明日头，哦，主求你怜悯我。刷落去这另外这边第3站，3甲圣餐的歌对咱来讲是新，不过咱的程度真好，感谢主。咱来看379首。每一摆的礼拜，每一摆的圣餐，当咱用心参与了后，一个真要紧，主，愿我会当搁较听你。我会当搁较用我的性命来回应你，是你经我，是你大声听我，是你伫你的国度内面安排足多人大声来关心、来陪伴我。主啊，多谢你用时间不变的听我，愿我若听你的来，愿我为若听你。心来开始会在记的敬拜。
请下这大家平安，愿主的灵充满阮的心。今仔日是总会关怀亚洲的纪念主日，也是信心降临节。这首诗歌是咱台湾的牧师特别写予咱俄勒敬拜的信息。咱要三甲来敬拜，阮要唱歌来俄勒，做伙来唱全首信息308首。唱歌来俄勒，俄勒上帝奇妙的名，阮要唱歌来俄勒，俄勒上帝至圣的名，阮要唱歌来俄勒，俄勒耶稣无比的名，阮要唱歌来俄勒，俄勒耶稣尊贵的名，伫你存在所在，天高明来大海，阮要唱歌无人知。一路丰盛的主爱，伊的信息到万代，阮要唱歌无人知。阮要唱歌来俄勒，俄勒信心之名的名，阮要唱歌来俄勒，俄勒相信万年的名，阮要唱歌来俄勒，俄勒三位一体上帝。天高的大海，阮要唱歌无人知。伊有丰盛的主爱，伊的信息到万代，阮要唱歌无人知。阮要唱歌无人知，阮要起立来请安。咱用歌声来学了上帝，也要用热情互相来请安问好。请来起立，用咱的热情来咱的厝边隔壁请安问好。感谢主，有咱得三甲主日伫遮。愿主的灵充满阮的心，阮要唱歌来学了，学了上帝奇妙的听，学了上帝至圣的名，学了耶稣无比尊贵的名。耶稣上天，信心降临，主的福音，人人着听。信心扶持，结好果子，真来行好，对主无离。主的福音真道理，咱着听，着想，着去行。主的福音真道理，咱要做伙来唱信息458首。主的福音真道理，人人着听伊教示。
就是归回光结子，咱在地面所欢喜，就是相信看到你，全心欢喜靠救主，心内听我念得你，了解相信的轨迹，心内无边甲欢喜，心内认主甲良善，温柔切切多良心，我就相信咱母亲，在我心中那美丽，世间上健康奥秘，专心地主菩萨你。《使徒行传》第1章第8节安尼讲：独独信神临到恁的时，恁要得到才能；独独信神临到恁的时，恁要得到才能。阮要明白信神，要了解信神的工作，要结信神的果子，要请信神来到咱的中间。信神，请你来充满阮的心，我愿万千君你，更加明白你。最后，咱要做伙来唱《信神，请你来》。信心加力量，充满我的心，我望来亲近你，更加你万里，信心加力量。改变我的心，我爱你，我听你主爱你的声音，我无留心
会众请起立。你看，我已经徛伫门外伫拍门，听见我的声来开门的人，我要入去找伊，甲伊做伙食，伊嘛甲我做伙食。耶和华咱的上帝，伊用10条诫命安尼吩咐咱讲：第一诫，我以外你毋通有别个上帝；第二诫，毋通为着家己雕刻偶像。无论天顶、地上、甲地下水内所有的物，拢毋通做因的像，毋通敬拜因，也毋通服侍因。因为我耶和华你的上帝，断断毋容允别个上帝匹配我。怨恨我的，我归咎伊的罪，对爸到囝到3、4代，听我守我诫命的，我施恩予伊直到千代。第三诫。毋通滥散称耶和华你的上帝的名，因为滥散称伊的名的人，耶和华的确无掠伊做无罪。第四诫，伊伫安息日守伊做圣，6日内应该着活，做你一切的工，独独第7日，就是用耶和华你的上帝来守的安息。即日你甲你的囝、查某囝、奴仆、女婢、精生。以及踮伫你中间的出外人，一切的工拢毋通做，因为6日内耶和华创造天地海，甲迄中间万物，第7日就休。所以耶和华束缚伫安息日，设立伊做圣。第5诫，着孝敬你的老爸、你的老母，互你的日子伫耶和华你的上帝所赏赐你的地得到久长。第6诫。毋通害死人。第7诫，毋通行奸淫。第8诫，第9诫，干净陷害你的厝边。第10诫，这时，请咱同心来祈祷。亲爱的天父上帝，感谢你，互阮搁一摆来到你的施恩宝座前，用敬虔搁诚实的祈祷来就近你，来敬拜你。阮要献家己做祭，降服伫你，宣告讲你是独一的上帝，除你以外，阮无别个拯救。愿一切阳光甲恶乐拢归伫至悬的上帝。今仔日，阮要甲你同做道，领受圣餐。大声，阮要求圣神帮助阮，伫你的面前认罪悔改。上帝啊，求你监察阮，知阮的心思，试验阮，知阮的意思，看阮有啥物歹所行无，带阮行永活的路。感谢上帝透过圣餐甲阮立约，照着你的受难定十字架，互阮的罪得到赦免，甲你和好。伫即个罪恶的世代，社会、国家、甲国际的无安定，纷纷扰扰，互阮活伫惊吓内面。恳求主施恩，阮确信大水泛滥的时，耶和华坐地做王，耶和华坐地做王，直到永远。耶和华要赏赐快乐互阮，耶和华要用平安赐福伊的百姓。圣神保惠师啊！虽然阮目睭无法度看见你，手无法度摸着你，总是阮知你充满伫阮的内面，时时甲阮同在。感谢你赏赐无共款的能力甲恩赐互阮，阮着存谦卑的心，尽力来服侍。求圣神启示阮明白你的真理，伫患难中赏赐阮平安，伫病痛中医治安慰阮。求至圣的神点伫阮，帮助阮结出圣神的果子，也感动阮伫今早起真正用心灵甲诚实来敬拜你，将今仔日的礼拜全然交托仰望伫你的手中，献上感谢祈祷，拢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求，阿免。
请坐，请坐。这是咱做阵来恭受上帝的话，有2位的圣经节。第一位伫《使徒行传》第1章第6节到第8节，《使徒行传》第1章第6节。安尼因自责的时，问伊讲：“主啊，你伫即时要将国互以色列吗？”伊就甲因讲：“爸所下伫伊家己权内的时，甲期，毋是恁所通知。独独圣心临到恁的时，恁要得到才能。搁伫耶路撒冷变犹太，甲撒玛利亚，直到地极，做我的见证。”第2位的圣经伫加略太书第5章第22节到23节。加略太书第5章第22节，若是圣神的果子，就是仁爱、欢喜、和平、吞忍、慈悲、善良、忠信、温柔、准则，亲像即号无有律法禁伊。圣经读到这，愿主赐予听伊的话，搁去行的人。这是咱做阵来朗读即礼拜的金句，伫加略太书第5章第22节到23节，咱做阵来读。若是圣神的果子，就是仁爱、欢喜、和平、吞忍、慈悲、善良、忠信、温柔、准则，亲像即号无有律法禁伊。搁一摆，若是圣神的果子，就是仁爱、欢喜、和平、吞忍、慈悲、善良、忠信、温柔、准则，亲像即号无有律法禁伊。至圣的神踮伫阮，互阮学耶稣来活。只是要请圣歌队带领会众来敬拜。
接续，咱要请王牧师来讲道。王牧师所要讲道的题目是“认捌圣神，圣神的工作，圣神的果子”。咱将时间交予王牧师。也这大家平安。今仔日是圣神降临节，那假使我这个时邀请大家人讲，这个时礼拜已经开始，咱请咱大家人起立，然后用热烈的掌声欢迎圣神进入伫咱的会堂。你感觉这款的宣言，毋知你感觉安怎？有真侪教会伫咧做这个动作。这时，咱来欢迎圣神进入伫咱的中间，因为伫主持者、伫牧者、伫头前举麦克的人，也袂讲即句话以前，请问圣神是伫拜堂的外口是无？难道圣神要伫倒位，都爱主持的人？讲请伊入来，伊才会当入来。然后礼拜煞，就大家人祝到了，请圣神就走了了。伫咱也未礼拜以前，圣神有伫遮无？若有，咱才会圣神比咱搁较早来到伫遮咧等咱。真侪时阵讲，咱真疼，咱真疼上帝，咱信心真好，但是咱对礼拜的态度，咱无够准备。真侪时阵，咱拖拖刷刷；真侪时阵，咱来到伫遮的时，咱的停车去奥多麦，咱真走撞。其实圣神早就拢伫遮，所以毋免拿麦克风的人。他们来喊话讲来啊，咱三甲来拍鼓啊，欢迎圣神入来到伫咱的中间。这个伫信仰甲神学是有问题。因为咱真侪时阵，咱伫咧追求信仰的时，咱讲是安怎，咱都爱查经，一本圣经会当产生几若百几千的教派，毋是圣经的问题，是怎样读圣经，怎样解说圣经的问题。白纸黑字，敢若一本圣经，但是产生的教派遐尼多，其实拢是对圣经的了解甲解说问题出伫遐。请问即句圣神有伫你的内面无？圣神有点伫你的心内无？若假使有，你才会定定抑个拢有歹的心思念头。若假使有，你才会直直感觉今仔日爬起无爱来做礼拜。若假使是有啥事教会一寡代志，拜托你的时，直直走了了。因为今日咱用淡薄的时间来小可思想，咱讲咱伫咧认捌上帝。然后，这个上帝，伊真正是奥妙奥的了解。有限的人亲像草，有限的人亲像狗遐。咱要对迄个无限的上帝，你无可能了解。总是咱慢慢啊，一步一步，咱伫咧望上帝啊。我毋望会当搁较认捌你，搁较认捌你。行了，我想要敬虔、尊重、学老、领受，结果我所听的、我所了解的，甲真正的你差别，哪热心差别人远？咧行伫遮，那敢若伫咧赛车的人，油伫吹，结果方向拿毋着，吹若紧是离目标，人远。咱真惊咱的信仰走绝。咱真惊咱的敬虔出代志，所以这个是咱为什么咱都爱搁较谦卑，注意
散书，注意读经、祈祷，然后爱搁甲边仔的人三甲分享信仰。伫分享信仰的时，毋通干那直直甲同温层斗阵。伫咧分享信仰的时，有一个真要紧的原则：上帝若是奥妙的上帝，你爱直直甲无共款的人交流。无共款的人对信仰的理解，伊会帮助你直直开阔，直直开阔你的信仰观。你若直直甲同温层的人共款，我甲你讲，你有排他性，你有真强的排他性。然后你会怎样直直对这个上帝了解？我会才对，别人的拢毋对。这个上帝若是比你较大，上帝若是比你较大，你着爱互这个上帝的解说比你搁较充满。所以你会定定感觉讲甘安尼，甘安尼是，都爱定定讲甘安尼，然后为什么？定定你有这个，你才开始会去探讨，再望到，哎呀，真正原来阮老爸想的甲我无共款。20年前咧甲我讲的，我即马才明白。你认捌上帝，定定还有迄个，伫即个时我想袂晓，但是经过一段时间检验了后，经过一段时间，我回头转来看，有影。上帝甲我讲的，早前有人甲我讲这个，我即马才明白。然后迄个帮助咱直直对上帝有一寡新的。上帝是搁活、搁新的上帝。伫基督的信仰的内面有一个真大的矛盾。请问咱的上帝，咱的上帝几位？咱信的上帝几位？一位。敢真诶一位，啊无太讲圣爸、圣囝，搁圣神。圣神是上帝吗？圣神是 OK。圣囝耶稣是迄个创造世界诶上帝吗？毋是，安尼毋是都两个咯。圣囝上帝若毋是创造世界诶上帝，安尼就是两位啊。耶稣讲：“我若去，因用顶十字架了后上天。耶稣讲：我要伫我的名请求我的爸，找圣神来踮伫恁中间，做恁的保惠师，安慰扶持，充满互要花的火。”直直要放弃的心智，圣神啊，你来定心点倒，定心唤起，互迄个直直要放弃的，怎搁起来，得到圣神的能力，搁起来。耶稣讲，伊要请伊的爸找圣神，然后咱伫圣诞的时，咱讲上帝找伊的独生囝来到世间。出世伫马槽，经过世间的传道，行神迹，传福音，上帝国的道理，咱慢慢通过耶稣，道成肉体耶稣，咱搁较明白上帝的旨意。OK， 那安尼时，上帝找伊的独生囝，上帝找圣神，迄个创造的上帝，伊找见。所以，耶稣受约翰洗礼时，然后讲看见天开，然后过来咧，圣神亲像钱啊！哦，咱这90几岁牧师娘，伊头脑拢无退吼。圣神亲像钱啊，对天降临，充满伫伊，做一个印证，讲即个耶稣。即个当伫咧受洗礼耶稣，是上帝所疼伊囝，无毋对，就是伊。所以圣神来做印证的工作。
所以咱真侪人嘛，伫咧讲哇，这样代志到底我通做毋通做？这样到底是有信仰下伫信仰啊，无下伫信仰，都爱听候圣神对我启示，圣神做印证。所以圣神有即个工作，有即个功能伫遐。OK， 那安尼。耶稣佫毋是创造的上帝，啊，圣神佫甲耶稣佫有分别，安尼到底是一个神，还是咱的上帝到底一个神啊？三个神？一个，确定？这叫做，这个是基督的信仰。我甲你讲，犹太宗教，犹太人无要相信这项，犹太人无要相信这项，但是对耶稣所出的。耶稣，咱是安怎？咱咧讲，咱咧祈祷的时，都要奉耶稣基督的名祈祷。咱咧祈祷的时，是对上帝祈祷，但总是他会到最后奉主耶稣的名祈祷。你伫遮伫咧显明一项事，上帝啊，阮今仔日会当做你的囝，上帝啊，阮今仔日会当徛伫你的面前，向你祈祷。我毋是对犹太人的血统。我毋是对犹太人即个种族，今仔日阮会当正做上帝囝，是通过耶稣基督的十字架，伊用伊的宝血挽回阮，互阮有机会对外邦毋捌上帝，通过耶稣带阮来到伫上帝面前。所以，阮是一群浪子，伫外口毋捌上帝。但伫耶稣基督的名，阮已经做上帝宝贝仔囝。所以，你我咱做基督徒，一个真大真大的荣幸，咱会当做新的以色列，咱会当做上帝的百姓，是即个道成肉体的耶稣，替咱背十字架，用伊的十字架显明上帝对罪人的疼。然后切断迄所有人甲上帝中间的障碍，拢甲咱拄去。然后，互咱，你讲你是罪人对啦，但是上帝要疼你啦；你讲你是一个罪人对啦，但是上帝疼超越你的罪，伊要带你转来到伫上帝恩典的家，诚侪伊所疼的囝。所以，即个耶稣。但已经4个月坐伫上帝的正边，但即马过来圣神直直，有当时啊，咱的信心起起落落；有当时啊，咱直直要失落家己，要去行迷路。圣神伫遐直直暗中伫咧替你祈祷，圣神伫咧引带。圣神直直要挽回，所以咱咧讲，圣神啊，求你来点倒，我要发的火。是安怎咧讲点倒？因为伫咱的内面拢有上帝的灵的种子伫遐。上帝创造的时，就已经伫咱的命来生命内面分一口气，迄口气就是互你继续活落去的气力，迄口气。就是连接，若敢若安德啦，若敢若咱迄个赛车看电视，迄个安德啦天线，天父上帝伫天顶，伊随时发信号，你的神若无拄久，你随时会当回应。啊，你若甲你的电容切花去啊，你甲你的电容切花去啊，上帝安怎有信息互你，你拢无效。但是你电视开开，你迄个频道搁较准哦正，然后上帝随时伫遐要对你显明啥，你随时拢吸收会到。所以伫咱的生命的内面，上帝的灵伫你的内面，圣神啊，请你来，就是定心点倒。你若无经济，要安怎点倒？所以每一个生命，咱拢甲上帝有关系。汉人、中国人讲追思甚远，
因会追思少年到老爸到祖先，但是咱对老爸到祖先，咱阁突破。人的生命毋是干那到咱的祖先，毋是到咱即条的祖先，咱的生命连接到伫上帝遐，所以咱来敬天。但是因即马甲遐个拢拍倒，到恁的祖先，然后到中心。我想即个咱是信仰伫咧看所有遮个，毋通袂记得伫造物主上帝面前。伊已经替咱安排一个救恩的路，然后咱定定会有障碍，定定有人生的软弱，圣神来就是咧帮助咱直咧，甲这排除，互有心的人，互敬爱上帝的人，常常也阁会当行伫即条路。伫圣经的内面，因为上帝是看袂见的。既然看袂见的是上帝的本质，那安尼伫圣经内面对迄个看袂见的有真多的称呼，譬如讲上帝的神，伫创世纪第1章第2節，上帝的神運行伫地上，伊毋是用伊的肉體，伊是用靈。上帝的靈，主耶和華的靈，主的靈，然後到伫新約的時代，講聖神，最伫使徒行傳了後聖神，然後伫使徒行傳16章第70節，佫講耶穌的神。所以保羅因原本是要對亞洲傳福音，但耶穌的神出現。甲因帶對歐洲去，然後佫講基督的靈 ，OK， 基督耶穌道成肉身，迄30幾年人目睭看會到，迄當時的人會當甲伊握手，會當親耳孔聽伊所講的話，但是佫話上天了，原來是靈體，所以佇遮講到創造的上帝是靈，迄個佇耶穌咧洗禮時。對天降臨來做印證的聖神是靈，所以佇遮，但遮的靈雖然各有差別，但是因三甲佇咧做同款的工，就是要安怎樣，互上帝所創造的世界當維持一個水的狀態。然後耶穌基督會當佫繼續對世間兩正軟弱的人，直直用伊十字架的疼，用伊十字架的救恩對人講：上帝疼你，上帝永遠無去殺你。十字架的疼繼續佇遐對人講話，然後聖神佇人的心內直直做工，直直感動引帶。所以今仔日你會當佇遮。耶穌講，毋是你敬我，毋是你敬上帝，毋是你主動會曉行入來，攏是上帝用伊的疼安排真濟人，安排真濟環境，慢慢一步一步，互你感受到，遮有人疼你，遮有人關心你，遮個人的疼毋是出自因願意。遮個人對你的關心甲疼痛，是因為上帝的神感動，有一寡基督徒就爬起來。所以聖神感動、聖神同在的人，領受到聖神甲我同在的人，伊有迄個擋袂牢，開始對人有關心，對周邊的人有一份情、一份疼。然後伊會要主動行出去，互聖神感動的人，逐個人攏有聖神嘛，佇你的心內。但是濟人有聖神的同在，但是伊家己咧拄久甲安怎樣
咧礼拜无感动，读圣经无感动，祈祷那来对空气讲话，然后久了后，伊就怎啊慢慢，伊的灵打扫去，已经习惯。虽然真侪宗教的气氛，但是伊拢无感动，因为伊的灵直直打扫去，伊家己打扫，直到圣神安怎甲约袂起来，安怎甲叫袂起来。所以圣神也搁伫遮直咧做工，伊直直伫众人的中间，直直咧呼喊，直直咧喊话。倒来啊，醒起啊！你的性命真要紧，你的性命毋通活伫黑暗，你的性命都爱面向光，因为上帝是光，耶稣基督嘛来讲，我是世间的光，你都爱倒光走。但是真侪人行袂出去，就是拢踮伫伊家己的环境，然后哪想哪黑暗，哪想哪无力，就总啊直直担自己。但你有要回应无？圣神啊，伫你的内面充满，咱咧讲充满，那安尼有程度，咱咧讲打扫，咱咧讲一个人伊直直担住，然后搁一个人充满热情，迄有一个程度。圣神若哪做伫你的内面，你会有哪做迄个挡袂牢，直直想要。把握我的人生无久长，我剩几十年，上帝啊，我的健康有一个失落去，我要紧，我为着我的囝，为着我的孙，为着要带我的士大人，为着我陪伴什么人，我要紧去做一寡什么工，我要采取行动。迄个圣神啊，伫你的内面成分哪多，你若哪欢迎，甲圣神哪亲密，你会哪有迄个行动力？因为你真惊浪费时间，真侪无结果子的。真侪人真爱用这个属灵这句话，你这一个人很不属灵呢。某人很属灵，为什么很属灵？足好祈祷，伊咧祈祷的时候用经据典，圣经则背袂煞，要叫咱背，咱拢用袂出来。嗨呀，他很属灵。他一跪下就是半个小时，哇！然后开嘴拢讲真属灵的话，所以这个人真属灵。请问，属灵，你有属灵啊无？请问，你有属灵啊无？我看见有一种属灵的人，伊毋捌讲伊属灵。我看见有一种属灵的人，伊甚至无啥捌字，无啥读过正式的册，但是伊到年老的时，圣经拢读会晓；伊到年老的时，圣诗拢真会唱。我看见有一种属灵的人。伊伫家庭的纷争的下面，因某无讲外情讲，因翁也无咧外负责任，伊的囝无咧外财情，总是伊常常也咧吟诗，也阁真敬虔咧做礼拜，然后伫家庭一波搁一波的问题中间，伊真吞忍。伫流目屎的中间，你看到伊直直甲迄个鸡哭咧。伊无咧甲翁计较，无咧甲某计较，伊直直咧带遮个囝，替遮个囝祈祷，然后伫必要的时，直直咧扮演伊该做的空气，然后伫厝内有人拄着伤害的时，转来安慰鼓励夫妻。伊一世人若敢若毋捌背真侪圣经节，但是伊活出来的讲话真有智慧。伊袂对厝内的人大细声。伊袂伫厝内电台当咧举起一个问题，因为一个问题若起来了后，人的关系就破坏了。我看见一种真属灵的人，用伊的性命伫咧展现伊的信仰。我嘛看见一种真属灵的人，
规嘴讲出来拢是圣经节，规嘴讲起来拢是这样的。这一件事情，我要问圣灵看看。原来定定来到你的面前，你会当听见这样代志伊要做，这样代志伊无爱做，因为圣灵告诉我，我毋知影啥人是圣灵，是伊家己心内在做主，还是真正上帝在做主，我拢毋知影。歹势，我即马公开一个，阮牧者定定咧用的。若有一间教会要聘牧者。牧者定定会甲来邀请的单位、来邀请的教会讲讲，我祷告看看，我寻求圣灵的引导，我祷告看看。迄是阮牧者中间定定咧用的嘛，对毋对？对，人要安静伫上帝面前，对，人要有家己。伫各种迄个混杂的信息也未捋清以前，有一段祈祷找求的时间，无毋对。最后迄个应答，最后的应答，毋通做牧者的，毋通定定用一句话讲，上帝都互我无感动去恁教会，嘛毋通常常讲啊，对上帝真，上帝有即个因带我来。恁的教会做牧师，我伫温哥华一摆搁一摆拄着即款的人的见证，拄移民的时咧，一寡遐个教会也好，啊，一寡朋友拢会互相甲遮新的移民者邀请，然后逐个人食饭也好，聚会也好，然后请听听你移民的故事，哇！啊，逐个人讲甲要来以前哦，安尼一波搁一波，得到偌侪迄个圣神的印证，上帝的引带，叫我都爱带某囝，叫我都爱移民出来到伫遮。3档5档了，就咧讲袂适应，我们要回家。啊，有个7档5档7档了，我回不了家，很带甲真痛苦，适应真袂好势。但是你听到你来的时咧讲的遐个圣神怎样伫咧启明，互因会当行即条移民的路，感谢上帝恩典，伫无可能开即个大门，互因行过。几若摆有人，甚至半暝拍电话讲，王牧师，我要带我的家庭过，刚好，我拢先听伊的故事，讲的了，我甲伊讲，若你的 case， 我要讲千万毋通来。啊，我甲伊主动，讲你的 case 千万毋通来，一定后壁有真侪代志。1、2年了，我看到伊有来，啊来到温哥华，拢从来袂来找我，因为我是当初无赞成伊移民的。走喺伫别位，然后后来我看伊真正伊个家庭，伊个囝发生真多代志，伊佫无法度通管。那前后毋知要安怎？你位注意一项，毋通常常掠圣神做你的挡箭牌，做你的要做任何代志的借口。常常迄个背后拢是你家己的欲望做主导。咱来真细腻即款的滤清这个事，若是出伫圣神的，你到尾只有懊恼感谢上帝的权能太遐尼奇妙。若是出伫你家己背后，出伫你家己的心所爱。那安尼到尾啊，你的悔恨连连，到尾啊拢搁撒互上帝，家己人讲拢无责任。最近伫咧处理有教会的代志，啥人足属灵，按哪属灵的人，就拄则我讲，拢有伊的圣经的根据，然后有上帝的神做伊的挡箭牌，讲话你知影讲？我真期待吼，咱永福教会长老吼，无人伤过头灵恩。咱若中间有一个人吼，7、8个长老，若一个人真灵恩吼，
大家人咧开会，然后迄个长老讲，牧师，这个议题不要再谈了。我昨天晚上得到圣灵的，圣灵告诉我，咱的教会要起的时，唔当照这个行动，要照因为圣灵，我已经昨天晚上在圣灵的感动的下面，我已经把这个图都画好了。这样代志都通办唔通办，圣灵引导我、启发我，所以爱我伫遮甲大家人讲，很小心。上帝的神伫你的内面，上帝的神有伫我的内面无？有。上帝的神伫咱正人的心内。即摆问题是讲，上帝的神若充满的人，伊袂骄傲，伊若谦卑，用谦卑的方式。用爱甲人三亲三好的方式，会去顾着一个大的体、大的体的发展、大的体的安全、大的体彼此相挺。但是咱真侪时阵看见有一寡拿灵恩的人，拿怪咖，甲即世间拿敢若卡，拿甲格格不入。我想毋通袂记耶稣基督，伊是来到世间的时，伊是一个什么款的人？ OK， 这曾经拢是咱逐个人仰慕过的人，这曾经拢是咱仰慕过的人。韩国的赵永基牧师去年至少25万的信徒，后来讲有到75万，后来出代志了。我伫青年的时，就直咧读袂少伊的册，罗伯修的册。 我直咧，但是我看见遮尔互我钦仰的人，伊后来嘛出代志了。这颠倒伫咧提醒人啊，咱咧承认咱是真正有欲望的人，咱咧承认咱真正是软正软弱。 咱只有伫咱的动的下面，恳求上帝带咱行人生，好好行完人生的受托。不要做大自己，不要做大自己，千万不要做大自己，因为无人有法度控制内面迄个我，内面迄个我，想好压你的骄傲，想官兵你的用你的官兵南散。 你家己真爽享过，然后你即摆有钱了，你会看袂起爽享人。有权力，过去是一个无权力的人，讲话无人听，即摆有权力了，你会误用你的权力。所以人要安怎样？圣神来拄啊，伫咧处理咱的欲望，互咱的欲望直直咧当减轻。 受到应该有的节制，然后互上帝形象，互上帝伫咱的内面直直形成。所以，我看到咱的主耶稣，伊有机会做王，伊有机会坐伫迄个上悬、享受世间的荣华富贵。总是伊一摆过一摆，排除魔鬼的试探。 你若是上帝的囝，你通互这石头变做饼。你若跪落去拜我，你看世间的荣华富贵，拢伫遮，拢要互你。你若对圣殿上悬的所在跳落去，全世界的人拢伫遐，看到即个讲对圣殿上悬尖的所在跳落，竟然袂浮一个怎变做肉饼，竟然佫会当天使起来甲浮咧。哎呀，好顶好顶！ 这真正是上帝的囝，耶稣排除遮个目睭看会到的，会互人的心灵坠落腐化。耶稣排除遮个，耶稣背伊的十字架，耶稣死伫十字架顶，耶稣伫遐伫对众人讲：“爸啊，赦免因，因为因所做因毋知。”你为检验一个属灵的人。 伊有做啥物？伊的性命付出啥物？伊肯牺牲伊家己，为着别人做啥物？圣神伫人的内面，会激励一个人离开伊家己的所在，
进入伫别人的需要。来，圣神结的规矩，咱用华语来读一遍，好不好？来，至于圣灵所结的果子，就是博爱、喜乐、和平、忍耐、仁慈、良善、忠信、温柔、节制。OK， 圣神所结的规矩，就是仁爱、欢喜、和平。仁爱，检验圣神伫你的内面有成分偌悬，看见你心内对人疼的心有偌济。你心内常常对人有迄个超越的爱，所以你毋是干那接近你爱的，排除你无爱。你若直咧排除某一寡人，我甲你讲，圣神伫你的内面真少。因为迄个是欲望，你的情欲。你有欢喜无？欢喜毋是起毛一样，你就欢喜，是伫各种的环境的下面，也阁互人看到你咧讲感恩的话。你也阁常常有欢喜的心。咱拜三暗伫咧查经，我直咧甲这参加查经的人讲，看耶稣已经阁规点前后就往顶十字架啊！伊也阁知样伫咧对伊的学生讲什么话？已经人要死要受苦啊！伊也阁咧讲迄款的话。太讨有即款的人，欢喜、和平，关心的是心内平静，然后甲别人的关系有和谐啊无？为着迄个心内的平静，无容忍任何势力拍乱心内的平静，然后常常维持甲周边的人和睦的关系。吞忍，你忍会掉啊袂？一款物件你会当吞落，甲再搁甲存落去忍一下，毋通叫冲出来，冲出来就出代志。我甲你讲，人啊，一寡不愉快的代志，你若讲出嘴，你若冲出来，一定出搁较大的代志咧等你。吞忍是圣神的规矩，毋知伫你的内面有偌济。自卑，自卑是你用自爱的心伫咧对待别人，毋是干那对伊好尔。伊无应该得的，你也阁会当互伊；伊无应该有的，你也阁会当安尼款待。自卑，直直互人一寡额外的，互人感受到，他有即款的人，恁基督徒太安尼，自卑、为怀、善良，常常你表明一个善良的人格，忠信、讲话算话，无有任何无物件。无任何的情绪，讲话算话，温柔。即摆时代哪来哪自由，温柔哪来哪少。咱敢有可能上帝是咱伫咱的内面，咱常常对人表明一个温柔，最后是节制。但遮个。伫咱家己的生命的本质，伫咱甲别人的互动，然后咱就常常伫咧表明做上帝的囝，迄个伫上帝角度内面，毋通袂记得道成肉身，是耶稣基督对上帝的神，对上帝角度落来道成肉身，踮伫世间人的中间，所以你的信仰若比别人较好。你读的圣经比别人较深，你有道成肉身，带着使命，搁转去伫咧你的苦难池啊无？互你的苦难池变做你的欢喜甲娱乐，无倒走。人的人生无倒走。耶稣已经要离开啊，也搁咧讲，恁着彼此相挺。耶稣要离开啊，也搁咧讲，恁着合而为一。伫怨恨伊的所在，伫定死伊的人群的中间，伊咧讲，爸啊，赦免因，因为因所做伊毋知。明知这学生的离开，伊也阁讲，恁着彼此相挺。圣神会倒转来提醒恁，
我甲恁讲的话。所以圣神伫咧做提醒的工具，圣神咧帮助咱真正伫即个分裂的社会、分裂的家庭、对立的家庭的中间，圣神咧提醒咱要安怎画出这个规矩。遐个规矩的意思是讲，有迄个性命，有迄个特质，有迄层伫遐，你就是迄层。但是有一寡层出来了后，结出来的规矩是酸的，是苦的。是袂食的啊！你甲我，咱是受测伫你的环境结出这个规矩。高廉吗？毋是，这是高种的特质。所以最后要互上帝的神啊！耶稣过一摆安尼讲：当圣神临到恁的时，当圣神临到恁的时，恁会充满能力，充满能力。迄个 energy， 3岁半的孙啊，有讲的 power， 一个人生命内面有迄个充满能力了，伊有迄个挡袂牢，想要起来动。但今仔日是圣神降临节，我望逐个人伫即个信息下面，逐个人起来为主做一寡代志。你的生命是宝贝，你的生命是上帝所爱。上帝的神伫你的内面启发你，搁较侪三听，搁较侪愿意，搁较侪和谐，搁较侪慈悲，搁较侪节制，搁较侪吞忍，搁较侪忠实，搁较侪善良。伫你的，伫我，伫咱即个教会，互咱永福教会真正会当诚侪伊所爱。讲圣神来临到你的时，你要充满能力，然后对你家己的本居地。直直弹出去，直直弹出去，迄是一个海涌，直直撒出去。真侪人真敬虔，但是甲厝内人拢袂合。真侪主祭的人伫外口做甲真好看，但是家己的厝内即人放咧。我想基督徒毋通袂记照一个过程。对你家己的本居地，对你家己的所在，你开始要成做一个有影响力的人。有影响力，毋是用嘴讲，有影响力是用生命展现。迄个毋免当啊过讲属灵不属灵，毋免。结出好规矩，别人食着就感觉足好啊，都毋免你讲，别人自然都会直报。即个人有问题去找即个人，即个人实在是真好。你甲讲，伊拢袂共偷讲，伊袂过喙，伊就会当囥好袂呀。只有你若有迄款的生命特质，你毋免甲人讲你偌属灵，生命直直出来。咱咧求一项白啊！我欢喜亲像罗马书保罗所讲，甲我的一生当作活祭献互你，甲我的一生当作一个祈祷文献互你。所以我的人生就是我的祈祷文。愿上帝的神充满你，愿上帝的神唤起你。一个真正得到圣神充满的人，袂定定甲人讲啊，我阁受伤啊，啊，我即摆已经伫咧灵心倒退啊，啊，我有迄个人讲迄句话，我无爱啊，啊，我安怎？我甲你讲。毋通互任何人的话赢过圣神的话，毋通互任何人的软弱伤害你对圣神的热情。那安尼，你是活伫人的内面，毋是活伫上帝的内面。圣神临到你，逐个人拢起来，迄个是一个保养上帝好名声，为着上帝来活，显明你的生命伫受上帝手中。水无比，同心来祈祷。阮感谢主耶稣，伫你的国度临到，逐所在你行到倒位，拢伫咧对人讲，来跟缀我。我要互恁得着人，亲像得着鱼。我要感谢圣神，常常伫你的恩典的下面，伫咧启发，伫咧点导。阮要发的火，
互阮会当常常通过圣经甲礼拜、祈祷甲敬虔思想，然后阮伫咧想，阮要安怎将阮的一生做偌济献互你？愿圣神充满伫阮的中间。阮嘛常常开阮的心门，讲圣神啊，请你来。开阮的心门，互圣神甲阮内面上帝灵相通，然后阮变做一个属上帝的人。感恩祈祷，靠出性命，阿门。咱准备来领受主要所为着咱备办的圣餐，来吟363首，3甲8饼，咱同心来跪落。363，请咱起立。为着接续，耶稣是大圣为着罪人放杀伊的性命，为着接续，互上帝大圣听不配的人，互因会当大圣望着、试着、感受着上帝讲的恩典。现在我伫咱的社会的官兵的下面，邀请今日早起，你若较无领受上帝听的，无论你是啥人，请你用着信心甲较无的心来领受今日早起主要所为着你备办的圣餐。亲像早时耶稣受过迄暝，伊摕饼祝谢，咱三甲用感恩的心来感谢咱的上帝。主上帝，现在阮照你的命令摆设这个宴席，为着要纪念
你永远的祭司，阮谦卑恳求你找圣神来圣别阮，也圣别这个摆伫你面前的饼甲葡萄汁，互阮接受这个对神有份伫你的身躯甲保护，对伫你恩典的帮助，会当诚做阮属灵的朋友，也会成长伫你恩典的中间，通荣耀你的圣尊名。奉主耶稣的名，阿免。主耶稣讲，这是我的身躯为着恁拍破的，恁着行安尼来纪念我。这个是主耶稣基督的身躯，为着每一个承认伊是有罪的人，佮欢喜较无伫上帝恩典的人。耶稣讲，这是我的身躯。为着你拍破的，这个是要请这个小会员咱三甲来分享上帝恩典伫正罪人的中间。这个是基督的身躯，为着咱拍破的，逐摆食的时，着行安尼来纪念伊的疼。用谦卑。用承认咱是一个有罪的人，用期待上帝神啊，求你分别阮做圣。愿主的神伫咱内面对咱讲话。耶稣讲：恁囝仔着无背重担的，着就近我，我要互恁得到安息。着无背重担的，总是耶稣讲：就近我，我要互恁得到安息。耶稣讲：咬喙焦、耳无耳的人，恁若就近我，恁有福气。圣神伫咱内面啊，哪多，咱哪袂看到别人。咱哪袂看到别人的歹，咱是哪看到家己的歹，看到别人，咱是都看到别人的需要，看到别人的两者的中间，咱的责任。耶稣讲：这是我的身躯，为着你拍破的。恁逐摆食的时，就行安尼来纪念我。这是主的身躯，为着咱拍破，就行安尼来纪念伊。这是主的身躯，为着你甲我，已经舍去了。咱三甲来领受，连结伫伊。
食了后，耶稣旁杯讲：“这个杯就是新约，伫我的肺设入的。但既然啉的时，就行安尼来纪念我。这个杯是新约，所以也表明耶稣的牺牲，耶稣的血，你用信心、用感恩来领受了，你甲伊有一个约定。啊，迄个约定是生命的盟约。愿你的性命因为安尼，甲上帝三连结，若愿意活伫上帝的国度甲见证，请遮个同工三甲来。耶稣讲，这个杯就是新约。用伊的血。伫咱的头遐，甲咱三甲拍一个永远生命的盟约。感谢上帝，你已经是上帝厝内的人。上帝无孙，上帝敢有宝贝仔囝，所以就带你的家族一个一个来甲上帝建立爸囝的关系。耶稣讲，这个杯就是新约，伫我的血设立的。啊，咱二楼遐个老师有摕落去了吼。基督徒伫咧培养一种的使命，迄个使命是伫上帝内面，圣神保守你，无受外在的环境影响。你的疼是真的，因为疼是你生命的本质。真正有疼的人就有忍耐，有疼的人对人就有慈悲，迄个变做你生命的本质。基督徒伫咧培养一个生命的本质，不管别人对我安怎，我无要互对方影响我，赢过上帝影响我。若无，互任何一项事，互任何一个人影响我较侪，
我变做我活伫伊的下面。咱常常要活伫上帝面前，咱常常要互圣神甲咱保护。那安尼，咱的心坚定徛在无摇拽、无受影响，然后一发向前直直行。这是主耶稣为着你所流的血，伊要用伊的血甲你拍契约。咱三甲来。恁逐摆食即个饼、啉即个杯，是表明主的死直到伊过来。愿主耶稣基督的平安甲恁三甲同在。三甲来祈祷，阮全心感谢无所不能的上帝，因为对你极大的疼，互阮领受你的圣餐，做培养阮灵魂真活的食物。搁互阮明白你欢喜阮、疼惜阮，也知影阮真正是圣囝奥妙身躯的一体，就是受祝福真实的基督徒，也是你永远国度的好的。阮的主上帝，阮谦卑恳求你，当阮搁一摆奉献阮本身予你的时，求你欢喜来接纳阮，煞用慈悲帮助阮。互阮为继续即个圣洁的交通，对打以后会通荣耀你，奉阮的主耶稣基督的名，阿门。请咱来回应上帝的疼，咱做阵来奉献。会众请起立。会众请坐。下面报告甲介绍，咱请王牧师。因为时间的关系，我只有简单吼。咱今仔日圣神感恩节，咱顶礼拜拜五，咱有区会，然后礼拜，然后今日咱有收圣餐。愿即位圣神踮伫你，永远做你的好朋友。拜五，错无同牧师的新啊工作，邀请咱兄
兄弟，特别是任职者，若会当的是尽量出席。后礼拜花语堂收圣餐吼。咱8月10日有要接纳洗礼甲圣餐，所以若也无有要报名的人，请紧甲办公室报名，然后咱来上课吼。今仔日剩的时间咱家己看，也有一寡遮的软正乱俗的兄弟，请咱各组请你奉主的名做天使去甲因访问鼓励。这个是咱的难得，咱教会有一个小 baby， 上帝所赏赐的婴仔吼。咱请陈父甲伯爷将上帝赏赐恁的大礼物配心。嗨，迄个来。这有古水无？水哈。爸爸，迄个陈父，妈妈，伯爷，佩欣，伊个阿公是啥物人？谢明兄吼，谢明兄，阿嬷，好，即马做阿嬷最较欢喜个，来。为了这个新的生命，咱会感谢上帝。上帝阮这个时学习，约瑟甲玛利亚，怎样将细汉的婴仔耶稣抱到伫圣殿，将生命献予上帝，将生命细汉的囡仔做礼物献予上帝，因为这原本是对上帝遐。互陈父甲伯爷的礼物，原因做父母一世人敬爱上帝，一世人朋友搁较大的疼甲热情，有疼内面都有真侪的吞忍甲包容。这个婴仔今仔日伫遮做这个性别的祈祷，伊属伫上帝，伊做上帝的囝儿，配身。愿圣神一世人甲伊三甲同在，伊内面的灵，毋是敢若上帝予伊生命的灵，是丰丰富富有上帝所赏赐的平安甲欢喜。年岁若加甜，上帝甲众人若听伊，靠主耶稣的名祈祷，阿门。咱甲因拍一个拍仔来，好唔好？呀。不是，OK， 好，来。这是咱来吟所要念的圣诗，圣诗第379首。愿我话哪听你，我主基督。愿我话哪听你，我主基督。跪落祈祷谦卑。求你赐福，我心困求无你，哪句话哪听你，话哪听你，话哪听你，请咱起立来吟全首。就好，咱三甲来领受上帝的祝福。特别伫即个圣神降临节，开
恳求天父上帝，伫你的囝耶稣基督的名，差派圣神进入每一个人的心，圣神点伫每一个人的家庭，圣神真正诚做阮生命的引带启明星，直直带阮逐个人的脚步，互阮的目睭无看伤害阮的人，互阮的目睭。互阮的耳孔无听遐个刺激阮的人的声，阮独独顺服伫圣神的引带，因为圣神要引带阮，要加添气力互阮，互阮的人生活出一个有见证、有价值、有作用的人生。因为到最后，阮要安尼欢喜讲：爸啊，阮将我的一生甲伊所结的果子献伫你的手，愿你欢喜来接纳。但愿感谢三位一体上帝，欢喜伫你的听内面继续引带祝福，互阮行伫光明中，互阮会当欢喜做一个受测的使者，到伫逐所在分享上帝的听。愿三位一体上帝固守阮对即时到永世大不尽。阿门。请坐，上帝施恩赐福，伫你甲你的家。即礼拜若有需要看医生、开刀的，愿上帝保守你。即礼拜你若有啥物特别的使命，愿上帝赏赐你热情、疼心甲智慧，完成所该完成的。我改了是吗？